嗨，朋友们，答应我一件事，如果有一天你喜欢的女生在你面前哭了，那么请你拜托你千万无论如何一定要哄哄她。我知道男孩子们可能很多时候没办法理解女生一些奇奇怪怪的脆弱的情绪，因为你们自我消化的能力很强，但是你要记住一件事情，就是女生她也变得很独立，是你的出现让她变得敏感的脆弱患得患失。所以当你看到那些所谓的很脆弱的情绪的时候，现在就是她最依赖你的时候。